116年前，巴塞罗那大学的几个学生创立了西班牙人足球俱乐部。如今，累计拥有3800个进球的当下，我们要欢迎中国球迷的加入。你好，中国朋友们，欢迎来到我们的新网站。在我们的中文网站，你们可以时刻关注蓝白军团的动向以及精彩的视频照片。我们的球迷被亲切地称为小鹦鹉，因为我们蓝白色的球衣代表着天空的颜色，又寓意着飞得更高。我们拥有世界上最庞大的球迷群体之一。胜利，兄弟们都是呀。西班牙人足球俱乐部希望携手中国球迷继续前行。兄弟们都是呀，我们会共享的。现在起，邀请大家关注我们的中文网站。www.rcdespanol.com